我现在手上这一台声霸呢，是一个英国品牌叫 Majority， 它这个品牌的声霸在亚马逊上面销售都是第1名的品牌。它的厉害地方在哪里？它的性价比非常高，因为它的音质呢可以媲美大概1万到1万5左右的音质，但是它的实际的售价不到5000块。它这个重低音很特别，是它可以单独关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像有一些人，像爸爸他喜欢看动作片。动作片会需要比较多的重低音，那可是如果妈妈比较喜欢看爱情文艺片之类的话，你可以单独把重低音关掉。再来就是它连接的方式有很多种，那它可以使用蓝牙连接，可以使用3.5mm 的音源线连接，也可以使用光纤的音源线连接。如果你想要实际体验这个声音的质感的话，欢迎来到家家买来体验哦。我们的地址在台中市南屯区永春路42至31号。